圣贝尔，哎呦，辛苦辛苦，我不走啊啊，吓我一跳，哈哈哈，吓我一跳，不走 no, 然后这个就是两天没有来看病，这两天去干嘛了呢？就是昨天去那个动物城去入职的那个警局，就是对，然后他给我了一个这个警徽，对，然后就是我们都是同事了，跟那个朱迪跟尼克，然后还是贝尔不要太辛苦，就是来看看你又这么晚，不要太辛苦了。啊，还有一个这个大雪糕，有个小的让我给吃掉了，然后这大的，贝尔正好适合你吃，啊、谢谢贝尔，我吃，行，好了，我吃，这么嗨，你要这么嗨，给贝尔唱首歌啊。啊然后今天还是给贝尔准备一首小鸟的歌曲，乘着悲伤不回头，我仍看到你忍不住的泪流，唯有爱才能永垂不朽，唯有你我才能找回我。谢谢贝尔，不要太辛苦哟，那我们一起抖音